Hello， 各位靓仔们，大家早上好！我今天又出来喂鱼了。最近走哪儿空军啊，有点难受。这个四川的鱼啊，真不是一般人能钓得到的。哇，还是广东好，至少说鲫鱼、鲤鱼钓不到的情况下，至少还可以钓点什么清道夫啊、罗非啊、土鲮啊。哇，回四川之后真的是动不动就是几天啊，那个漂都不动。哇，我真的服了。所以今天选一个比较保险的一个位置。这个位置是我跟我朋友两个花了1天时间搞出来的，一共开了2个位置，它都已经先来了，还没下竿呢。哼，旁边还有一个，他钓这个我就钓旁边那个，这个要小一点，但是这个下面就不是很好做，这个钓位还没开出来，将就了。这条河它整条河都是这个样子，要想钓的话就只能这样重新开个钓位了，没办法。今年我们这里都不打窝，因为我跟我朋友两个前2年开的时候就已经补过窝了，今天就搞点这个碎酒米的这个窝料里面，2料里面抽它几竿就 OK。这个不单是在钓台钓打过呀，还钓了几天豆钓也打过。这现在都已经躺平了，反正无所谓了。我这个位置基本就是这条河最浅的一个位置了。我朋友那里差不多有4米，我这里的话大概是2米半，不是2米半，2米半的水。这个深的也试一下，浅的也试一下吧。反正冬天来了，我也摸不清楚这个四川的鱼到底藏在浅处还是深处。诶，下去就有口。哎呀，什么东西啊？我操！上鱼了，兄弟们！打不打？哎，我朋友那边上来一条大的，看来还是深处的鱼稍微大一点点。哦哟，慢慢的好像就大一点点了。这我老家这些鱼啊，它就是这样子的，找到位置了它就是抢，然后呢，它不存在那种什么大鱼进窝小鱼就没有的情况，就是要么你就把那些小的抽光，要么就是大的没机会吃，它小的就不怕大的，要么就是一天都没口。哇，反正就是2种极端。今天我就把这个小的给它抽光，他那边上了有大的，这边就有可能也有大的。哎，哇，不对头啊，双辉。这个好像有点手感了。哎，这个就可以了。看，这个钓着钓着，这个大的就来了。像这种就可以下锅了，小的已经抽的差不多了。好冷，好冷，好冷。这个好像要大一点点。哦，这个好像还可以。又来一条。这种就适合下锅了。哇，这个水好冰。不管风月，我必须等你回。悬笔绝岸边蓝天夜。这个有点手感了。这个可以。嘿嘿嘿嘿嘿。又来一条。现在我钓的这种鲫鱼都非常非常的开心，真的。
喂，哎呦，这点又开始变小了。这大的钓着钓着钓到中午就钓光了吗？2条我这窝里面，看样子这个窝里面还没喂过来，还要再喂一下。12点半了，现在这个口等半天才来一口，也要再补一点，下次再来钓。先回去吃饭，早饭都没有吃就直接过来了。这个窝感觉养的还不够多。来，这就是2个人的鱼货，还行啊。但是这条最大的是我钓的。啊，先回去吃饭，做饭去。来来，吃鱼吃鱼。小胖子又长胖了。哦，这个小的我还没挑出来，先给它吃一条小的。这蓝猫全部是喂生肉，到底好不好啊？这家伙在家里面天天喂它这种。把这个起火吧。啊，你好5斤的水10个5斤这样，5斤然后一边低的手高起来这个。这是竹蛹啊，才有那里呢。它这个鱼建的好像真的是比我建的有那个水平一点啊。好香。好，干饭。哇，看这个有10鱼吧？我还以为少了，那我们2个可能还吃不完。哇，无敌了！太大了，是吧？就要这种，就要这么拿来。这吃这么大？哇塞，这个地方漂亮啊！但是好浅呢，见底的，这么多水草，这条小沟。刚才我从那里路过的时候看到的，这上面有一个堰，然后呢，它这个就不是河，这个呢是灌溉这些田啊、土啊，可能是就是蓄的那种水池啊，蓄的那种小沟。啊，这上面很漂亮，但是这边是见底，这边就不见底了。这是最宽的地方，这种河沟地图上都看不到。哎，有人钓过，看到没有？老潭古麦。9米没有了。哎，有泡了。我打下去才几分钟就有泡了。看不出来呀，它这里居然有1米多一点，大概1.2米的水深吧，就可能只有这里有一个坑，抛下希望的第一竿。我还今天还用个2克多的漂，这跳5是什么情况啊？我操，这啥？
下去就中鱼啊！这是个什么东西啊？哎，扬起来，扬起来！哦，这个是什么？又是那一种。这种鱼是什么鱼？看起来炸来吃应该很好吃，这个样子。这应该是个鲫鱼，鲫鱼还是有点手感的。其实换个思想，就是这种沟里面有鱼，就已经是一种很神奇的事情了。它这种根本都不算是什么那种河水，这里面大多数关的都是这种雨水。嗯，这是什么？哇，鲫鱼啊！一条鲫鱼，一条麦穗，这种鲫鱼真的都狠不下心来钓啊！这鱼太小了。哦，还连起来了，看到没？土生土长的土鲫，而且这个还不是土鲫那么简单啊！跟你们说一下，它这前面这边上是有一块水田稻田的，一直有那个稻谷在那里。这个鱼是这个田跟这个河是连通了的，这个是正宗的稻花鲫哦，牛皮。哇，这也是鲫鱼！我靠，不仔细看比那个螃蟹大不了多少。哇塞，这个口是真的爽啊，刚刚有口，而且全都是鲫鱼，你看。不知道你们看完了亲了，兄弟们，它也是鲫鱼，刚好大拇指那么大。啊，受不了了，受不了了！清一色这么大了，还越钓越小，我靠！走了，走了，走了。11点25了，现在已经。其实今天我就是来那个随便的玩一下，试一下水。本来我今天是要送我朋友到这个村里面来，他是要过来摘那个橘子的。然后我看到一条河，我就把它送过去之后，然后我再倒过来在这里钓。钓不了了，开箱儿的是这样，不怎么沉得下去。哎，我已经有行李准备了，但是呢，还是有点破防。哎，现在钓了几条了？还是蛮多的。我这个鱼，我拿回去放到它水田里面、稻田里面，给它养在了田里面。这个鱼就带回去。挺好看的，鸡丝鱼。哎，行了行了行了，又水一个视频。啊，下次我尽量钓大一点啊。拜拜拜拜。